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婚介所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故事精彩的话，也可以打赏请丽姐喝茶。今天要说的这个故事啊，真是让我这个当红娘的都想翻白眼。哎呦喂，我从业这么多年，还真是头一回遇到这么离谱的事情。话说上周来了一位上海姑娘小林，今年虚岁30有2，在外企当高管，年薪100万往上，那真是人美心善，精致得不得了。但就是因为工作太忙，一直没空谈恋爱。这不，趁着清明假期，她跟闺蜜小美一起来台北玩，顺便来我这儿相亲。这小林一进门，我就觉得不太妙，你们猜怎么着？她直接掏出一张 A4 纸，上面密密麻麻写满了择偶条件。天呐噜，我这么多年第一次看到相亲还带小抄的。丽姐，您可得给我把好关，我这个人比较有原则的啦。小林板着脸说，首先呢，对方必须是台大或者清华毕业的，年薪至少要新台币300万，身高175以上，家里最好有房有车，父母双方都要是知识分子背景。我听得一愣一愣的，这谁家姑娘啊，开口就要这么高规格？但我还是保持着职业微笑，毕竟做红娘这一行，见过的奇葩要求多了去了。哎呦，小林啊，你说这些条件，阿姐我都记下来了。不过你也知道的，现在的男生能符合你这些要求的，大多数早就成家立业了。没等我说完，小林就打断我，丽姐，您别担心，我知道自己的条件配得上这样的男生。您看我，上海顶级外企高管，年薪100万，还会弹钢琴，会茶道，瑜伽教练证都拿了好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家在陆家嘴还有一套房子。站在她旁边的闺蜜小美倒是一直笑眯眯的，看起来就温柔多了。说起来，这小美也是个美人胚子，皮肤白皙，笑起来有小酒窝，特别讨喜。正好啊，我这边刚好有个条件不错的男生，叫阿伟，台大计算机系毕业，现在在科技公司当技术总监。我寻思着，这不正好吗？赶紧安排了见面。哎呦，说到这个见面场景，我现在想起来都直摇头。当时我特地订了台北最有格调的那家法式餐厅，就想着给小林一个好印象。阿伟提前半小时就到了，那一身香奈儿西装，梳着个大背头，手上戴着百达翡丽，一看就是个精致 boy。我心想，这下稳了。可谁知道，小林和闺蜜小美姗姗来迟，足足迟到了20分钟。阿伟倒是很绅士，一直保持微笑，但是接下来的场面简直让我这个老红娘看傻了。小林一进门就开始了他的查户口模式。阿伟先生是吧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这个人比较直接，方便问一下你的具体年收入吗？还有，你家在台北哪个区啊？父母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有兄弟姐妹吗？天啊，这还没做热乎呢，就开始10万个为什么。我赶紧打圆场，哎呀，先点菜先点菜，这家店的和牛可是一绝。阿伟倒是很有涵养，不慌不忙地回答，我目前在新创公司担任技术总监，年收入大概新台币350万左右，家里在信义区有一户房产，父母都是大学教授，家里就我一个独子。听到这个条件，我以为小林应该会满意了吧，结果他直接来了句，哦，才35，我还以为技术总监至少要450万呢。而且信义区的房子现在好像也不算很好的位置了吧。噗，正在喝水的小美差点喷出来，赶紧拿餐巾纸擦嘴。阿伟的表情明显僵了一下，但还是保持着礼貌的微笑。这时候小美温柔的打圆场，丽姐推荐的餐厅真的很棒呢。阿伟先生平常也喜欢来这种餐厅吗？没想到阿伟眼睛一亮，跟小美聊起了美食。是啊，我特别喜欢这家的主厨，他的料理手法融合了法式和怀石的理念，每道菜都很有创意。小美小姐好像也很懂美食。对啊对啊，我在温哥华留学的时候就特别喜欢研究各种美食，还考取了咖啡师证照呢。小美笑得特别甜，我看着这一幕心里直叫糟糕。因为阿伟看小美的眼神明显不一样了，两个人聊得特别投机，完全把小林晾在一边了。小林坐在那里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突然他重重地把餐具放在桌上，不好意思，我觉得我们可能不太合适。阿伟先生的条件，说实话距离我的期望还是有点差距的。哎呦喂，我当时就想，这姑娘是不是吃炸药了啊？
这么好的条件还嫌不够。但是更让我意外的是阿伟的反应。只见阿伟放下刀叉，慢慢擦了擦嘴，说了一番让我这个老红娘都狠狠鼓掌的话：小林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我也觉得我们不合适，但不是因为我的条件配不上你，而是因为你的眼界太窄了。什么？你说我眼界窄？小林顿时就不乐意了。阿伟不慌不忙地说：是的，你只看到了收入、房子这些表面的东西。你知道我为什么选择在新创公司工作吗？因为我想实现自己的创业梦想。虽然现在收入没有顶级企业高，但是我们正在开发的人工智能项目已经获得了国际大奖，未来的发展空间很大。而且阿伟继续说，你一直在强调自己的房子在陆家嘴，年薪100万。请问除了这些，你还能给一段感情带来什么？婚姻不是做生意，不是比谁的资产更多。小林的脸唰的一下就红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看不起我，不是看不起，而是觉得价值观不合。阿伟转头看向小美，眼神温柔。像小美小姐虽然没有一直强调自己的条件，但聊天过程中就能感受到她的善良和对生活的热爱，知道吗？她刚才说到温哥华的咖啡馆，眼睛都在发光，这才是真正的生活品味。小美被阿伟这么一夸，脸都红了，低着头用吸管搅着柠檬水，声音软软的，哪有啦，我就是比较喜欢美食而已。这时候小林突然站起来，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好不容易请丽姐帮我介绍对象，结果你们两个在这里眉来眼去。小美，你可真行啊，这就把我给卖了。我赶紧打圆场。哎呀，小林，你别激动。这相亲嘛，最重要的是双方互相欣赏，互相欣赏。小林冷笑一声，好啊，那你们慢慢欣赏，我先走了。说完转身就往外冲。哎呀，我这个当红娘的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场面。小林前脚刚走，我赶紧追了出去。只见小林站在餐厅门口抹眼泪，为什么？凭什么选他不选我？我条件明明，我那么优秀，为什么男生都不喜欢我？我叹了口气，傻姑娘，你听阿姐说，找对象不是在招聘，不是看谁的条件好就选谁。感情这种事情讲究的是两个人是不是真的合拍。合拍？小林抬起头，眼睛红红的。他们才认识多久，不就聊了几句美食吗？这也叫合拍？我循循善诱，你想啊，你一进门就开始盘问人家的收入、房子，换作是你，你会舒服吗？再说了，你这么在意物质条件，以后万一阿伟创业失败了，你能包容他吗？小林愣住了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这时候小美和阿伟也追了出来。小美一脸歉意，小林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的，我真的只是想帮你打圆场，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阿伟也开口了，小林小姐，刚才我的话可能说的有点重，但我是真心希望你能明白，过分看重条件只会让你错过真正适合的人。没想到小林突然转过身，指着小美说，那你倒是说说，他哪点比我好？他有我的学历高吗？他有我赚得多吗？他有我会弹钢琴吗？小美被问得红了眼圈，小林，你为什么一定要跟我比较？我们是闺蜜呀，而且感情的事真的不是比谁条件好。这时候阿伟站了出来，认真地说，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小美身上有一种特质是你没有的，那就是真诚。她不会用一张清单来衡量一个人的价值，她会真心欣赏别人的优点，也愿意分享自己的故事。这种打从心底散发出来的温暖才是最吸引人的地方。这番话可把小林说愣住了，眼泪扑簌簌地往下掉。所以我的问题出在这里吗？我太功利了是吗？看着小林终于开始反思，我这个做红娘的心里总算松了口气。毕竟带着门当户对的心态来相亲没错，但是上来就掏出个表格来筛选，这也太生硬了。小林啊，你知道阿姐为什么一直做红娘吗？我拍拍她的肩膀，就是因为我相信每个人都值得被真心对待，都应该找到真正懂自己的人。你这么优秀，为什么非要把自己框在一个条件清单里呢？小林抽泣着说，可是丽姐，现在上海的房价那么贵，我爸妈总说找对象一定要找条件好的，不然以后日子怎么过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我恍然大悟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与其找个有钱的，不如找个能一起赚钱的？
像阿伟这样有创业精神的男生，说不定以后会很有成就呢。这时小美温柔地说：小林，记得我们刚认识的时候吗？那时候你多可爱啊，遇到喜欢的事物会开心得像个小女孩一样。最近几年你压力太大了，总是板着一张脸，把自己武装得太严实了。阿伟也点点头，其实你很优秀，但是优秀不代表要把自己变成一台计算机。用数据来衡量每个人，感情是用心去感受的，不是用表格来统计的。小林破涕为笑，好啦好啦，我知道错了。丽姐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是不是给你添麻烦了？哎呀，不会不会。我连忙摆手，这种情况我见多了。来，阿姐这里还有好多优质男嘉宾，咱们换个心态重新来过，好不好？最后啊，魏和小美真的看对眼了，现在已经在交往了。至于小林呢，经过这次教训之后，整个人都变得开朗了许多。前2天我给他介绍了个创业的男生，虽然现在工资没他高，但是人家特别上进，两个人相处得挺开心的。所以说啊，相亲这种事情真的不能太功利。你把自己活得真实一点，散发出来的魅力才是最打动人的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关注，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相亲故事。丽姐下期再见啦！